自己也很喜欢，它是方领，然后非常非常好穿，然后带罩杯的，它有点像那一种就是莫代尔棉高弹棉的秋装版、秋冬版。你说它是丰满的不庸俗的那一种，因为呢你只有浅浅的时候你可以感觉到上胸那种非常饱满的效果，本身就直接附一个 bra 内里，整体的弹性 oh my god 真的是面膜 T 的感觉，非常非常无敌的弹。我需要诚实跟你们说一件事，我现在里面因为穿着很方便，我就直接这样套上去，它的话整个让我大加分，你可以看我完全看不到任何内衣痕，而且我是穿蕾丝内衣，你可以看它有多么的隐藏，所以你可以叠到自己的内衣把杯拆掉 OK， 或者是呢你想要直接用它下面的松紧，因为我可以给你们看它下面的松紧，它的弹性度是有的，所以呢你不用担心说会不会没有安全感，会不会就是这样浮在上面完全没有束紧，不会不会，而且它是舒服的弹性。那这个方领究竟有多美吗？你有看到这个胸型的那个显现效果吗？你看侧面好宽哦，给你看一下侧边，而且它是没有看到什么杯的感觉，它就是这么的隐藏，然后弹性度真的不用担心，一路 S 到 M 到 L。 真的，大家有没有买过我们夏季款的那种什么莫代尔棉？它就是可以伸出，我跟你讲可以。我的手可以伸进去，可以好不好？哎、欸，这个 size 我跟你讲，这我可以再伸，但我没有第三只手，所以这个弹性啊，整件都很厉害啦。对，然后那里给大家快速看一下哦。然后呢，来这里侧边就可以直接抽出，对，它直接抽取，是一体成型的。可以看它长度部分，我觉得大家完全不用担心，这里是不紧绷不紧勒的，所以不用担心说它 size 的问题，而且你可以看到这个弹性很。棒，不显杯型，它的内杯啊是一体成型，可以拆，然后你也可以叠搭自己的内衣。我跟你说，你叠搭内衣完全不用怕会露出内衣，因为它真的这个剪裁刚刚好，让你想要再耍一点小心机的时候，想要当小辣妹啊，我跟你们说，绝对没有问题。